大家好，我是红彩。今天我们来玩贪吃蛇。这款游戏就是好，我们现在玩一次，介绍给大家看。好可爱哦！我中间这个蓝色的就是我们，然后吃这些有颜色的点点，它就会一直长大。然后左上角呢会有排名，我叫那个什么 D 开头的那个吧。然后我们不能碰到自己的，我们可以碰到自己的身体吗？可以，然后不要碰到别人，或者你可以陷害别人，让别人碰到你自己的身体，像对这样。为什么会有这声音？为什么是蝎子那个？然后我们也不能碰到墙壁，就是一直吃这些点点。然后长大，然后去陷害别人，像我这样就死掉了。这样就是要重玩。如果按免费付，可以打开。我好久没玩。好，没事，抽到10块而已。可以换皮肤好，这不是这一集的重点。然后对，这可以很容易就可以让你来打发时间。我想要变成最大只的试试看。炮弹什么？哇！What？啥回啊？这音效也太好笑了吧！哦，总之呢就是这样，一直吸那些球球，然后看你是要陷害别人还是怎样，总之就是不要死掉。哇，这里球球超多这一定是球球聚集地。我们成功打死一只了，然后讲出了蝎蛇，这是蝎蛇的吗？我忘记了。什么啊？乱丢也可以。然后就这样，好恶心哦！那是鸡吗 ？Oh my god！ 我还是觉得我最可爱，那眼睛水汪汪的，超可爱的。转，在干嘛？这随便射会不会中？啊？哇！我想起来了，这是 low 的 LOL 的，我变第2名了好爽哦！我变第1名了，太爽了吧！好，我变第1名了。在我们这次的实况就到这里结束好了，还是要先把它玩死啊？好，我们还是先把它玩死。一直狂转他们根本来不及反应就被我杀掉了吧？你看，我 hand 他。我在这个游戏，我在这个游戏偏塔我在 low 都没办法偏塔说错了，我超神！我死掉了！骂脏话算了。
好，那我们这次的实况就到这里结束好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个喜欢，然后想要继续看可以按订阅哦。会中吗？真的假的？好爽哦！好，那我们先在这里结束，拜拜。